目前丝瓜都是用这样棚，那台风一来都倒的话，这个不是办法了。就是我们是不是用比较坚硬的、比较抗风比较强的做法？那用这个做法，如果这个的话就符合那个做法呢，我们可以补助你们，就是那个所有的费用的二分之一。过去是因为它已经倒了之后，我们才按照那个去补助救助嘛对。那如果这一次呢，他如果愿意有用比较好的钢架，那我们就还是一样，就比照他引导一样嘛，我们先给他补助嘛，好不好？那就等于是我们上次讲，如果是好的设施有不同的标准，对不对？不同的比例是不是？对，那个我们有四种不同标准，不过一样都可以到二分之一，都可以到二分之一。好，是希望是我们更刚刚现场讲安全的，而且可以抗风的，不是好。院长这边，哎对，不过要很低很低的利率来现场。哦，那个没问题。我们已经讲了，就是补助的部分补助，然后你自己出的钱的部分呢，我们会银行会有一个贷款，第一贷款是第一年免息是吧？第一年免息，越南留学是第一年免息，那利率是1.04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就是你自己出的部分呢，有低利贷款，然后呢，然后第一年免息，那政府帮你出的百分比呢，如果是符合那个标准的话，我们现在把那个补助的幅度呢提高了，从三分之一提高到二分之一。但是呢，我们希望你用的是比较好的石材，要有抗风的，这才能解决问题，不然每次来都倒嘛，这不能解决问题。所以像这个应该很传统的做法了啊，所以才会造成这个问题。那尤其以后台风可能是越来越厉害了，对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有抗风性的做法，会比较好一点，好不好？我们这样来处理。